接下来我们要讲丁玲，丁玲大家都很熟悉，以前我们讲过她30年代的一些作品，也讲过她沙菲女士的日记，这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一个女作家，是吧？这个我们把丁玲《太阳照在山岗河上》和朱莉波的《暴风骤雨》两个放在一块来讲，为什么呢？因为这两部长篇小说，是吧？都是以土地改革这个为题材的，而且他们都得过当时的一个很重要的奖项，在社会主义阵营里面呢，一个很重要奖项叫斯大林文学奖啊。那么《太阳照在山岗河上》呢，是获得的51年斯大林奖文学奖的二等奖，《暴风骤雨》呢获得三等奖，所以他。50年代这两部作品是影响非常大的，但他这个成就是在，40年代末啊，是可以看作《太阳照在山岗河上》和《暴风骤雨》都是社会主义现实主义的代表作。这个通常我们有没有听过这个词“社会主义现实主义”，是吧？或者社会主义文学？那么这两部呢，就是最早的代表作，也可以从这两部小说呢来看。社会主义现实主义创作的一般的面貌，作为一种历史形态，我们了解一下哈。那么，丁玲在20年代就出名了，是吧？他也是左翼作家里边比较成功的一个。后来呢，他来到了陕北根据地，到了延安，得到毛泽东的关照。最初啊，到陕北的时候呢，毛泽东甚至呢还为他写个一首诗，是吧？表示。这个欢迎啊！丁玲在延安期间呢，有过一些作品，是批评当时共产党内部的官僚主义以及不人道的行为。譬如说，在医院中，有个小说，写一个护士啊，写一个女的，她的眼中来看这个医院里边那种管理的混乱，那种人情的冷漠，她揭露了当时革命阵营内部啊，她确实有些，她是。这个官僚主义的东西啊，一些对人的不尊重等等的行为啊。那丁玲还写过一些杂文来批评延安生活的不民主，三八街有感等等，就遭到了当时啊延安这个党组织的一个批判。这延安文艺座谈会上的讲话发表以后，是吧？丁玲呢就到了张家口基层去参加。土地改革运动，他不是说要强迫他去啊，他是自愿要去的。他是当时啊，他确实很有使命感，他认为要下去，要和群众打成一片，要反映这场这个伟大的斗争，所以他直接参加了工作队，到了农村，对土改呢有一种切身的体验。1946年底啊，就开始写《山岗河上》。原来这本小说的名字就叫《山岗河上》，后来出版的时候改成《太阳照在山岗河上》。这个写了1年左右，这个《山岗河上》就写成了。这个小说应该说比较真实的记录那场大的群众运动，土地改革运动，是吧？表现了那种农村呢复杂的那种阶级关系，特别是地主跟农民的关系啊，也反映了生活固有的一些复杂性。所以他总体成就啊，是超越了，这个同类作品，就是所有写土改的作品里面，那么《太阳照在山岗河上》是比较成功的一部。这里我要稍微说说土改，大家可能对这个半个多世纪以前的这个天翻地覆的这场运动呢，不是很熟悉。这是一个所有制的变革，就农村呢所有制的变革。它的核心指导的思想呢，意图呢，就是说，从地主手中分得土地，实现耕者有其田，是吧？从地主，原来农村里面都是地主占有大量的主要部分的土地，农民佃农他们是出卖劳动力的，是租这个田来耕种，是就两极分化，是吧？一般认为说地主剥削了农民啊，
所以土地改革呢，就是为农民、为普通的农民、为多数的农民，这个让他们这个分到土地，从地主的手中把地主打倒，分得他们土地。这是一场彻底的反封建的斗争了，但是也是一个非常严酷的一个阶级斗争，是吧？要打倒这个地主阶级，是吧？像土改呢，让亿万农民获得了土地，中国几千年以来没有过的，它结束了被压迫、受剥削的那种地位，所以当时有个词叫“翻身做主人”，这广大的亿万农民啊。这场运动啊，对于中国现代社会的变革影响是巨大的，但是也比较复杂，特别在执行政策的过程中是有过左的倾向的，是吧？所以土改啊，已经过去了半个多世纪了，我们现在处在一个和平的年代，我们现在精力都放在搞经济活动，是吧？赚钱。对过去像土改这样的阶级斗争呢，是有一种新的看法，甚至呢有时候不理解、反感。但是那毕竟是历史上曾经有过的一个大的运动，它的复杂性呢，恐怕是远远超出了我们现在的想象。所以，我们对于历史啊，不应该采取一个简单化的，或者是虚无的，或者是颠覆的那种态度啊，而丁玲的小说呢，它总是在相当程度上记录了那个时代和那场运动，是吧？它是有一种不可替代的那种历史价值的。我们对历史事件的重新评价和对于作品的评价，它当然是有联系。我们怎么评价土改，是吧？会牵涉到我们怎么评价这个太阳照在山根猴上，但又不完全是一回事，是吧？不完全是一回事。我们呢，主要这里呢，是从文学的角度来认识太阳上根河上它的价值。这个小说啊，写的是这个上个世纪40年代末啊，就土地改革运动在部分解放期的展开。其中啊，就有一个华北农村叫做暖水屯，是一个普通的这个村子啊，基本的情节呢是写农民和地主阶级矛盾，以及共产党发动民众发动土改，要打倒剥削农民的地主，还有就是恶霸，就是有点类似现在的这个黑恶势力啊，就把他们占有的土地和财产呢分给农民，让农民翻身，但是怎么分清楚阶级？以及怎么动员群众起来，是吧？几千年都是这样的格局，怎么动员他们起来，这就是个大问题。小说主要就是写土改中碰到的这些问题怎么解决。这个小说一共是58章，前面10章呢是写土改在那个暖水屯这个村子里边引起的各个阶层、各个阶级的强烈的反响。小说一开头啊，有个人叫顾勇，他是个中农了。我们知道土改的时候，把农村的人口啊，他分成那么几种啊，地主是吧，富农，然后是中农，贫农，还有下边的雇农，就是完全没有地的啊，贫雇农。那依靠的是贫雇农啊，这个中农是团结对象，地主富农，特别地主是打倒的对象，是吧？那么这时候啊，就写这个中农啊，是吧？雇佣他家里也有一点地，有点钱，他赶着大车回村了，带来了土改的风声，要共产党要搞土改了。这时候啊，地主也叫钱文贵了，他是这个眼观四路啊，他是非常敏感，他但是也很恐惧，早就在做周密的准备啊。他让他两个儿子分家了，是吧？这个小儿子呢，让他参加了共产党的军队，是吧？就是变成是红白，它里面都有人，这是一个反应了。你看富农怎么反应呢？富农是害怕，中农是怎么反应呢？特别是富裕中农，当时在观望。贫农呢？大家说贫农对土改是什么态度？
非常复杂啊，他也盼望能够得到土地，盼望能够清算地主，因为地主确实有些是很可恶的，压迫农民的。但是他们又怕共产党一走啊，这个地主是反攻倒算啊。这个第一部分前面十章大致都这个写这个内容啊。第二部分呢，第十一章到四十一章啊，就写这个运动的过程、发动的阶段啊。工作组进军、进村啊，当时土改都要有个工作组，初步呢来摸清情况、清算地主。但是那个因为这个工作组啊是知识分子出身的人所掌握的，他们脱离群众，而农民呢又怕变天啊，所以最终呢没有把这个土改运动发动起来，就是有个波折。对，然后这四十二章到五十五章呢是写一个转机，就是工作组换人了，换了一个人比较实事求是，这个调查摸底，抓住关键啊，这个斗争了这个地主钱文贵，然后把土地分给农民，把局面打开了。最后有三章是写胜利的结局，就准备迎接解放战争啊。这个长篇呢虽然是及时的写中心配合土改的，其中也涉及到很多具体的政策，就他写的东西啊都要考虑当时是不是符合土改的政策，但是基本上他不是土解政策，还是从生活出发，是体现了现实主义的一些真实性的。过去的文件呢经常提到要划清阶级路线啊，历来这个以前的搞政治运动的时候啊，文件里面都有计划叫做划清阶级路线，但现实生活中的情形呢往往是不容易划清的，是不是很复杂，有时一个家庭里面可能都有政治立场很不一样。所以这部小说它精彩的地方呢确实就在于写出了各个阶级存在各个阶级之间存在那种犬牙交错的那种互相渗透的复杂的关系。比如说钱文贵吧，这是一个小说里面的一个地主，也是个恶霸的人物，你看就非常复杂。他的亲哥哥钱文富呢是吧，就是村子里面种两亩地就这样过日子的一个人，就是贫农嘛，他是一些地主，他哥哥是贫农。那么钱文贵的儿子呢，刚才说了小儿子后来又参军了，不管他动机是什么变成八路军的战士了是吧。他的儿媳妇呢是谁呀，是富裕中农顾勇的，就刚才说那个人他的女儿，他的女婿是吧，又是村里边那个治安委员张正典的这个他的女婿啊，张正典又当了这个治安委员。他的侄女呢有个小说里面写的很动人的啊，很成功的一个女孩叫黑妮啊，又是这个村农会主任，就土改里边这个农民最有权力的一个人呢他的情人啊。所以这个你看一个地主家他跟各个阶层之间的那种关系是非常复杂，这确实很真实。农村各个阶级之间呢就是这样的，你中有我，我中有你，那个社会联系非常复杂是吧。另外呢小说对土改的过程的描述基本上是真实的，农民的心理是吧，共产党来了以后农民的心理怎么发动起来那种艰难的程度啊。滇林特别善于通过精细而富有历史深度以历史真实感的那种心理刻画来写人物的思想、人物的性格那种复杂性，这是他的拿手好戏，写心理啊。同样是地主钱文贵呢，这个地主你不能把他写的就完全是穷凶极恶是吧，好像是很蠢笨，不是这样的。钱文贵是非常有头脑、胸有城府的一个人，都是地主，钱文贵是这样啊。另外一个地主呢像李子俊就不一样了，李子俊就比较窝囊，有点懦弱无能。同样是贫农也是各式各样的，有的就是冲锋陷阵啊，有的又是前怕狼后怕虎。譬如说那个农会主席程寅啊，他是代表农民的
这个利益的啊。但是他跟钱文贵这个地主的子女叫何妮又相好，所以他处理这个自己的感情的这个事情的时候啊，他就表现得很犹豫啊，很复杂那种心态啊，并不完全是我是共产党员，我是农会主席，所以我要怎么来处置，不是这样的。这作者没有把这个人物概念化，也没有把它当成是一个政策图解，所以写这个心理，写这种复杂性是充分考虑到生活的真实啊。那么小说特别是对有一个人物啊，这个叫侯忠全啊，他的心理刻画是非常带有代表性的。譬如说农民呢，斗了这个地主以后啊，分了这个一亩半地。给了这个他啊，但是他这个却他呢非常害怕，就把分来的土地呢又偷偷的又交还给地主啊。这是一个被压垮了灵魂，在内心深处呢，这个那个火那种希望之火呢，也还又没有完全熄灭的这样一个形象啊。所以他这个写他的心理写得非常。真实的，因为他历来这样一个农民，他呢，历来都租那个地主的地来种啊，以他过去的这个主人呢、啊，所谓啊，就是跟那个地主啊，有时候一接触的时候，特别一看到那个地主，他的庄稼、东家了，那个眼光一刹那间，小说这样写啊，他觉得被打了一样，那悄悄地投过来责罚的眼光，烦使他抬不起头。他赶忙把两手垂下，弯着腰逃走了。这写这个农民那种心理啊，非常真实。这个侯忠全呢，这个人物啊，他这个真的相信地主确实斗垮，土地回到自己土中。这时候他心里稍微踏实一点，他和他的老伴呢，两个人都笑了，笑到两个人都伤心了，这很真实。农民翻身的那种复杂的心态，这个小说呢，既写真实的写出了农民的觉醒，又把这个觉醒呢放在一定的历史范围之内，写出了他的历史的局限性，所以对农民那种落后、狭隘、保守，对他们的精神负担的描写是非常真实的，是吧？这是太阳照在桑干河上。那么朱立波的《暴风骤雨》呢，也是写这个土改，也是写阶级矛盾斗争，也写到了土改怎么发动农民，斗地主分田地的过程。同样呢，也是比较真实的记录了那一段的历史。这个《暴风骤雨》啊，后来还拍成电影，是吧？但相比之下呢，《暴风骤雨》啊，受当时的政策的指导比较明显。这个表现的阶级分野也比较界限分明，但同时也比较简单化，所以地主和农民呢，好像就是壁垒，这个分明。所以人物形象的设计呢，好像都是按照政策分析来对号入座的，所以相对来说呢，人物描写比较扁平，缺少个性，心理刻画也没有像丁玲那小说那样的深入，那些那样的细致。但是朱立波呢，显然他受到社会主义现实主义这个那个理论的影响，特别强调怎么反映本质啊，本质论这个理论的影响。那么这种理论影响之下呢，就竭力扬弃生活中那种消极的复杂的现象。这社会主义现实主义有时候强调抓本质，是吧？他就要扬弃那些复杂的现象，力图贯彻。文学的一个典型化的原则，好像写的越有代表性越好啊，结果呢反而导致了对生活描写的一种简单化，影响了小说的现实主义成就。所以朱立波这个毛病啊，在50、60年代很多的作品里面都是有的，是吧？那么动笔之前呢，朱立波把所有的材料都温习一遍，他形成了人物的故事情节，然后再认真的看看这个文件啊，来检验、来构思、进行删改、增补，这是他的一个写作过程啊。另外呢，非常注重
表现发展趋向，这是社会主义现实主义的一个要求，是吧？体现本质。所以看来呢，朱立波这个小说是比较死板的，他是按照社会主义现实主义来行事啊。但是呢，暴风骤也有他的长处，长处是什么？他的生活气息很浓郁啊，场面的描写，一些细节的描写很见功力，某种意义上比丁玲的太阳照在山根河上、啊、还更有气势啊。另外他的语言呢，单纯明朗简洁、乡土气息，农民的情气也写得比较到位。那么以太阳照在山根河上相比较呢，暴风骤雨啊，在表现生活本身固有的那种丰富性啊和生动性上，它要更胜一筹啊，也更有可读性。就读起来有时候语言那种生活情趣，好像这个小说它不在丁玲的那本之下啊，甚至拥有更多的读者，所以这个是值得分析的一个现象啊，值得注意现象。从我们专业读者的角度来说呢，丁玲那个小说好像写的比较细腻啊，不完全按照社会主义现实主义那种要求来贯彻来写啊。但是呢，这个暴风骤雨呢，好像比较受这种理念的制约，但是在实际上呢，读者读这小说啊，好像暴风骤雨的可读性更强，他也拥有更多的读者。就简单讲一下朱立波。朱立波啊，也是一个有特色的作者，他在50年代还写过一部小说非常有名的，叫《三湘巨变》，也是写农村合作化运动，是吧？以上呢，我们就介绍呢，可以看到解放期的小说不是那么单调的，它有不同的风格，有的很朴实、很细腻，是吧？很单纯，像孙犁；有的很粗犷、很大气、波澜壮阔，像暴风骤雨啊。但有的很优美精致啊，但是也出现了一批相当有实力而且成就比较高的作家啊。而赵树理呢，就是其中最突出的一面啊，最突出的一位。所以我们对解放期的创作啊，不要简单认为就是政治意识形态控制的文学不值得一读，不是这样的，它有不可取替的特色啊。而且在国外，据我所知，很多人对解放期的文学的研究啊，是非常用心的啊。